我可以不要什么山珍海味，我不要包，不要车，我就想要男朋友。真谢谢你啊！您好歹也是去相亲，怎么穿跟唱歌剧的似的呀？什么牌子 ？George Armani。你的亲我不能白收，但是你请的酒我一定一杯不落。今儿就跟你一醉方休。哎，小小，你对向东的态度有点不对劲儿啊。我们家在香港开酒楼的，合着咱们都是厨子的后代。这仨吃货白天吃晚上吃，不怕吃死你？我们是吃货三人组，吃就是我们家正餐。你现在跟我们家人闹成这样，你还要告我三叔，你也太不给我面子了吧。在我眼里，庄小小是一个非常非常可爱的北京姑娘。我爷爷奶奶可好了，到时候见了你就知道了。我绝不允许你跟他有任何来往。向东他怎么得罪您了？就因为他是向辉的孙子，他差点要了我们一家人的性命啊。我今天回家来就是想当面问一下你，这件事过去这么久了，有没有一丝缓和的可能？绝对不可能。我都原谅这个抛弃我的妈了，您怎么就不能跟他复婚啊？因为他伤了我一个男人的自尊。你为什么不告而别？我只是想为这片生我养我的土地做点什么而已。完整下去，皇上，为我们祖国。